临沂华金鳌园神耀龙年，开创牛戏新传奇。蓝天白云衬托下的滨河大道，河在城中流，城在岸边长，一代传奇神鳌种子便在这里成就霸主地位。他形似虎，状如狮，无与伦比的超大骨量，验证了力拔山兮气盖世。那王者之气呼之欲出，丰厚漆黑的背毛随风飘动，行动间矫健自如，巨大的束带摇曳生姿，霸气外露，标准的凹度犹如神来之笔，随同体现鳌界三字真言：粗、短、方。再配以开阔的胸身、矫健的身影、粗壮有力的四肢，让人无不惊叹这天地神鳌。它犹如暗夜的精灵，跳跃闪动，震撼你的眼球。鳌界万千小鳌种子后代独领风骚，小鳌奔跑起来是何等的灵动，犹如郊兔，胜似小虎，个个品相优秀，头板周正，完美承袭了牛戏名血。